干嘛？来了，兄弟们，话说路亚老的身上带有一把野战蓝戟是很合理的事情，对吧？今天咱们给路亚装备放个假，绝对不是因为我打龟哈，纯粹是因为我想给这根在网上买的小雾杆子开个光。大鱼钓多了，偶尔钓钓小鱼也是蛮有乐趣的，对吧？来，先用这个饮料瓶盖子开点饵。你们说，如果不用水，直接用饮料来开饵，有没有这样的说法？咱也不懂，毕竟这玩意儿挺好喝的，应该鱼也会喜欢吧。来，开搞喽！哎呦，没抛好，再来一下。OK， 接下来就坐等鱼儿上钩。我都不敢想用这个小杆子钓到鱼手感会有多爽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哟，来了，中鱼！哎呦，这个拉力爽哦，有力气，有力气！哟，别跑别跑，大哥，鱼大哥，拍个照就放你走啊！哎呦，这2两半的鱼都能溜个半天，好玩。话说这个是什么鱼？以前没钓过呀，到底是鲫鱼出了轨，还是鲮鱼劈了腿？兄弟们有没有认识的？告诉一下主包。这个鱼估计还在上幼儿园，给它放回去再养大点。好玩，继续！要是让我中条大的，这不得溜上2个半小时？哟，饵一落底就接，相当的暴躁。趁着还没上岸，快压一下这条是什么鱼？哎呦，一条狗罗非，罗非可能会迟到，但永远都不会缺席。走你！哦吼，怎么突然就下大暴雨了？还好我往这桥底下一蹲，也算是有瓦遮头了。任凭窗外暴雨再狂澜，也淋不湿屋内的你。来，中鱼！野钓的魅力就在于，你永远不知道下一条中的会是什么鱼。来，猜猜这条是什么？哟，居然是条小鲤鱼！小时候我可看过它带着一只海马、一只舔狗乌龟、一只水母，然后跟一条赖皮蛇打得有来有回。当时这件事闹得沸沸扬扬的，都上电视了。我靠，这条大！哇，疯狂出现，刺激！这溜的哪是鱼啊，这溜的都是满满的情绪价值。哇，这条的个体确实不错，又是这个不知是鲫鱼出了轨还是鲮鱼劈了腿的鱼。这条先把它留起来，我待会儿有用。later， 听说在这个公园里面有几只可爱的哈基咪，每当有人坐在这个位置钓鱼的时候，它就会悄无声息地刷新在你的身后，然后就用它们那双小眼睛可怜巴巴地望着你。只要你跟它对视一眼，就会中了它的幻术，随后心甘情愿地奉上自己的战利品。一条小鲤鱼，先把它装起来，待会送给哈基咪。哦，出现了，在我身后刷新了3只哈基咪。来，拿去吃，别客气。这六亲不认的小步伐，还不赶紧跑？待会他俩把你的鱼给抢喽！这孩子心咋这么大呢？别看了，我这还有，不过只剩最后一条了，你们谁抢到就是谁的。哦吼，看来今天小黑要饿肚子了。早知道刚刚在桥底下那几条鱼就留着好了。